大家好啊，我回美食。下雨了，今天上这个国泰小区这个后边福海居牛排网啊，吃个牛排。3位吗？对，3位。看这环境啊，新开的是吧？对。3个人可以点哪个比较合适啊3个人中份就行了。中份吧？好，点中份。好嘞。这酸菜得自己点是吧？对，咱点点。快点个刺儿。好嘞，来个豆腐。好嘞。给火锅点个粉条。好，方便面来1包。好嘞，这是这儿的4个小凉菜。好嘞。放我这里，行，我不吃蒜。酸就给你。看这4个小凉菜啊，鹅背条、花生米、海带丝儿、糖蒜。好喽，上锅喽。上锅了，刚出锅的。上面飘入一层小鱼肉啊。这个店是2店，1店还是从那个3D 游泳馆那个门口啊，还是那个味道是吧？看到咱爹铺着白菜，上面是牛排，这肚子都脱骨了。皮连入筋，筋连入肉了。老味道。这店是开10好几年了吧？这个福海居。1店1店。带皮带油的，带油的，这会儿香。这会香。哟，热住了。这2个青菜是送的，这个活动送4个凉菜，2个青菜。这个酸劲尝尝啊！哎呀，这得劲！太软乎了。还有吃录像。好。刚我一尝就是个母牛，为啥？有一股奶香味儿。这都得下手才香呢，不下手不香啊！放个辣椒，太正好了。哎呦，是比筷子吃的香。看了没？带肥膘的才香呢，我跟你说吧。你放个辣椒。这不愧是牛排锅，全是排啊，中间一根棍，2边全是肉。这还有个酸劲儿，太带劲了。咋了？这来，哎呦，你看，哎，咱这要么肉，你真窝囊了，你真是。这放海带才好吃了，哥。馋起来，哎，美女馋身的。挑你得挑个大块的。为啥打这光你挑去？原好吃。这才叫牛排了。哎，有那牛排锅，它里边全是梁子，这全是排。你看小骨头排的，对，真整齐哈。全是排。这138这鸡眼酱，咸一来的，俺3人还吃不上的。这找多了，加上你愿意吃的。哎，每天必须得有豆腐吃，还得有这个。还得有粉条子说了来。千万别呛着啊，老累了。好嘞。来个肉吧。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我想试这个西点。行啊。你去广院吃这个橙汁的。确实厉害哈。厉害。一份。要是有吃面条比赛跟你说的是第一。哎呀，非常的从容。这牛排吃的哇塞！哎，哇塞！一会儿把这骨头串成串儿，给火猛带到脖子上。行呢，来吧。今日消费165，刚才一算账，火猛又上厕所了。哎，一算账就跑啊！给惠民美食点个关注好吗？